我16岁从天津走出国门，用11年辗转3大洲，最终博士毕业。我27岁来到西安，又一个11年，我把所学知识种进了黄土地。来西安也是2方面原因吧。一方面，2014年是我们国家西部大开发战略启动实施的第15年，正是急需人才之际。然后第二个方面呢，就是当时我的舍友，也是我的好朋友，他就是西安本地人。他在我们的留学过程中，经常给我介绍他们的家乡西安，对西安这个城市印象非常的好，所以在毕业以后就选择来了西安。举一个例子吧，就是在原来的这个钛合金的这种关节置换上，因为把这个坏的骨头部分取出来，然后把这个替换的这个关节装进去的话，这个部分的材料会磨损那个原有的健康那个骨骼。我们对这个人造骨骼的这个表面安全化处理之后呢，它可以有效的和这个原有的健康骨骼进行结合，并且起到一定的润滑作用，而且也降低了患者的这个并发症的产生。我们的毕业生呢，毕业之后大部分也都成为了中学和小学的老师，所以作为一个老师来讲，对他们的这个人才培养还有教育呢，甚至能够决定他们的未来的这个工作人生，我觉得能够在西部贡献自己所学到的这个知识，服务西部，然后能够多教出几个好学生，多培养几位好教师，觉得内心其实是无比荣耀的。